这是 David Barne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英国伦敦，2007年5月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二第80首，《长相思》之一，李白。长相思在长安，蜡微秋啼金井阑。微霜凄凄殿色寒。孤灯不明似欲绝，卷帷望月空长叹，美人如花隔云端。上有清明之长天，下有露水之波澜。天长路远魂飞苦，梦魂不到关山难。长相思，催心肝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